那么靠的是耐力，还有许多的技巧。现在国内的格斗好手也出现了一位台湾之光了，就是24岁的范仲杰。去年底呢，在北京举行的国际职业格斗赛当中，他就击败了前世界冠军意大利的对手，成为第一位在国际的职业赛当中勇夺冠军的台湾选手。本身拥有跆拳道2段，还学过柔道3打国级的范仲杰，去年12月底在大陆举行的国际职业格斗赛。 面对来自意大利2届世界泰拳冠军菲利普辛蒂，范仲杰只花了1分31秒，就以必杀绝招地板锁紧，将对手压制得无法呼吸，为台湾在国际格斗赛拿下史上第1个冠军。总的格斗的差别就是因为它是拳打脚踢摔，加上地板和地板打击。那当对手倒地的时候，是可以骑上去打，骑上去勒他脖子。 四肢发达但24岁的范仲杰，头脑可不简单。他目前就读北台湾科技学院机电整合研究所，也在长庚大学实验室担任研究助理。前2年，他在台湾拿下3打冠军，认识了当义工的女朋友，小两口相互打气。未来目标除了拿到博士学位，范仲比赛的时候，对手是活的，如果你只是打固定的靶是不够的，所以我必须要有一个最灵活的靶。我女朋友就是我灵活的靶。 除了参与格斗赛事外，我还有担任格斗教练。担任格斗教练也是不同的挑战，把新手训练成选手，成就感不亚于自己拿到冠军。范仲杰教练教学的时候非常有心，但是一旦站上擂场对练的时候，就变成一个人。 每次跟他对练的时候都让我非常好，而且对练完都会被他打得腰酸背痛。当然，格斗充满了危险，不过是我最好的舒压方式。在未来，我会在读书及格斗方面继续努力。 好，那等一下呢，教练这边会来示范一些散打搏击里面的一个衍生出来的一个简单的擒拿术的方法，防身术。那我们就去做一层牺牲一下 ，OK。好，那第一个，来。好，第一个是被爆头解脱。被爆头解脱，这个各位在国高中的时候啊，你看年轻气盛的时候，常常会遇到很多我们以前在玩的时候，比如说，好，那当然在做这个。 防身术、擒拿术的时候，实际上它不会有太多的体型上面限制哦。比如说，哦，对称是在勾着我的脖子，然后大力一点，勾着掐着哦。那这个时候你要怎么去解脱呢？体型差不多，对称体型跟教练差不多。当然，大力的去拉他的手是没有用的。然后注意看哦，这个时候好勾起来，我只要把我靠他身体的这一只手哦，比如说左手，好绕过他的肩膀，找到他的下巴，好对称勾紧哦，没大力没关系。 勾住他的脖子后，大力往后拨去控制人的下巴，这个时候手就会打开了 ，OK。这个时候他不开，没有办法 ，OK。会跌倒。好，我们再做一次，好了，因为什么？好，攻击一点。好，我把手绕过来，拨他的下巴，拨，因为是控制下巴，所以人的身体重心很容易就不平嘛 ，OK。OK， 好，来第二个。 好，第二个是双手掐脖子解脱。双手掐脖子，这个问题呢，应该在电影情节比较容易看得到，有这种男主角掐着女主角，因为我要跟你分手，所以你心有不甘，要把我掐死的感觉。当然不会是这样子 ，OK。当你遇到这样被掐着，后面又是墙壁，该怎么办？你要打他嘛，可能不太容易 ，OK。记得好，假设因为不能掐太紧，掐太紧没办法讲话，所以好，假设他很大力掐着 ，OK， 那他我可能。 也有落差，又不容易把它，我总不能掐回来，因为它比较高一点，所以比较困难。OK， 所以它掐住以后，你只要把2只手往上合起来，五十指交扣合起来，往下蹲下来的时候，记得去打到他的那个手肘窝，这个我们简称叫手肘的反向手肘窝。所以没关系，我热一些手腕处理 ，OK， 手往上，然后蹲下来，打到他的手肘窝，这时候人就会蹲下来，然后记得顺势的往上，砰。 就打到他。我们再一次，好来，所以手往上，好蹲，
好，一打有没有？因为手肘窝是可以弯的，然后把食指交扣往上，嘣 ，OK， 好，做一个简单的攻击 ，OK， 好，谢谢。好，所以扣起来的蹲攻击它。好，来第三个。背后抱解脱。好，背后抱解脱，这个也是各位常常我们平常会遇到的问题哦。那当然，他在抱住我的时候呢，其实不容易解脱。那你说男生女生有没有差别？当然会有一点差别哦。被抱住的时候呢，哦，这是一个衍生出来综合格斗一个摔技，三打搏击摔技衍生出来一个摔法。我们前进一点。OK， 好，那这个时候呢，你用你的习惯边，我习惯让我左脚向后，注意看我的右脚往旁边移一点点，然后我的左脚要绕到它的。两脚后面怎么绕呢？沿他身体绕，绕到他的脚后面以后呢，我只要让我的左手一拨，他人就会失去重心了。OK， 好，再一次哦 ，OK， 好，来抱着 ，OK， 好，然后我只要把我的右脚往旁边移，因为留一点空档往旁边移，左脚绕到他两个脚。绕到他的脚后面卡位住以后呢，这是一个很简单的卡位方法。好，我的左手向后拨一拨，很容易就会跌倒。OK， 这是一个简单的控制的方法。我们从侧边做一次好了，包着，好，移动，脚移过来，左手一拨，人就会跌倒。OK， 做一个身体的平衡。OK， 好，来下一个。好，第4个。手腕反关节技。好，手腕反关节技这个是由散打搏击里面，散打搏击比赛过程中有很多禁用方法，你不可以去折人家指关节，你不可以去折人家的颈关节。哦，那当然你也不可以去插眼睛、踢下一或者是逮空顶对方后的，这是一些散打搏击里面衍生出来禁止使用的方法。可是它在防身术里面是非常好用的一个方法。比如说，我们这样子，我们用这个右手为例好了。好，假设瑞成的，然后右手借给我 ，OK。好，那我们人的手的转的角度可以转到这样子转没有问题 ，OK 哦，这大概是270度的角度是没有问题。那当然，前后的话你可以这样子去翻，哦，这也是没有问题的 ，OK。好，假设今天手掌心朝上，好，那我让他的手腕折起来，好，伸90度的角度 ，OK。好，接下来我只要从外侧的方式旋转。哦，这个时候人会感到不舒服 ，OK， 我再看一次，手腕弯到底，旋转，所以说外侧会感到不舒服。如果走另外一个方向，一样走另外一个方向，这个角度没有问题哦。那甚至于转到这个角度，也没有问题。当然，如果再转过去，可能就会有问题了。这个时候可能就比较容易受伤。OK， 这是一个简单的其他术法。当然你说你手掌朝自己，另外一个反方向就是手掌朝外，那也是一样，你可以走这个角度，或者是旋转，到这个角度，这个角度，人都会非常的不舒服。好，再来就是你可以利用这个手掌，还有这个手肘的地方，好，我们会伸手肘弯曲，手肘和手肘的地方，我只要轻轻的一推，这个就非常的痛就非常的痛，这是一个关节的控制 ，OK。一推，哇，那手肘和手腕的地方非常受不了。好，那你说这个擒拿术它衍生出来的动作是什么样？比如说，瑞成抓着我的手，也不知道怎么解脱。你说有很多很传统的折手臂的方法，我觉得有点困难。你只要用2只手去，你只要用手去抓着他的手腕，然后这个时候开始旋转，转一圈，可能受得了。如果再转一圈，可能瑞成手就断掉了我觉得这是一个没有分体型，然后不分性别一个很好的一个防身术方法，那当然也推荐给大家。